这是嘉峪关的东门，东门里面。天下第一雄关嘉峪关，虽然被淹没在历史的红尘当中，也失去了现代战争的战略位置，但是它的雄姿依然屹立在祖国的西面，依然不失他当年的雄风。他几乎四周被雪山呢在围绕在四周雪山的围绕着嘉峪关。现在大家可以看到，这就是常年不化积雪。这可能是当年给官兵演出的地方了，这是戏台了，看一看。武艺不行，我俩来，我们在这看一下啊，我们面前看到的是什么？往这边看，往你们的前方去看。这是关帝庙，很古老的城墙了。这个关帝庙为什么这里会有一个关帝庙？因为这个地方是干什么的？打仗的地方，对吧？官兵打仗的地方。这是关帝庙，这是一个武将之神。所有的庙，我是还是很最关注的，就是关帝庙。此处是将军府，游击将军府。那是哪个城门呢？我现在这里东南西北分不出来了。现在这里是上城墙的地方。徐爷山。此处为镇守边关的游击将军府。好，现在我进去带领大家看一看。正面是议事厅，这是西配房。东配方。